哎呀，没事的，没事的，好，谢谢啊。客户交的水费以前交100，现在要交300，看看什么原因。下面就这个，你天天漏一天不得了哎！你看这个关闭不了，是漏哦，你看我下头往下旋哈，对吗？对，往下对，这是溢水口吗？全部流到马桶里去。造成水费偏高的就是这个上水阀杆子抬起来，水不停，水全部流到溢水孔里。只要给上水阀换个新的就行了。我们先给客户家的马桶脚阀给它关闭，然后侧着身从马桶底部下面这个缝里面给软管拆下来，哟，还不好拆，手拧不动。然后借助这个小工具给马桶软管螺母给它拆下来，然后顺便给这个上水阀的螺丝也拧下来，看看这个上水阀下面的螺丝拧下来就可以拿出来了啊。然后这是新的马桶上水阀，其实上水阀其实关闭不全也可以修，但修的稳定性不高，说不定过几天又漏了，还是换新的比较稳定，时间长啊。像这种上水阀的高度可以调，我们给溢水管插上去，然后这个有个小卡扣，往上一推啊，这小卡扣你看一抠，然后这个上面和下面一转就可以卡住了，就可以拉长了啊。收短都是一样的，我们给下面的固定螺丝先给它拧下来，螺丝拧下来以后，然后黑色的皮圈推挤推到上面去，然后这个螺丝啊，如果就是在下面拧的啊，就这样放下去就可以了，就是这样装的啊。然后这个水位呢，一定要比这个排水口要低一点，因为上满了就可以停。如果你要上水阀高了，然后水就跑掉了。刚刚还有点矮，我们再给它调高一点啊就可以了。调高一点，水阀调高一点，水箱的水就会多一点，冲马桶的力就大一点啊。然后我们现在还是侧着身，给刚刚拆下来的螺母给它拧紧，然后再借这个工具啊，给刚刚这个螺丝，就这个螺丝啊，再给它拧紧。因为借助工具的话，拧紧就不会漏水了。上水阀下面螺母固定好以后，然后我们找一个新的品牌的软管，再给它装到上水阀下面的螺纹口上，先用手给它套上去，然后再用工具给它拧紧就可以了啊。然后现在呢，我们用这个工具给这个脚阀上面的软管再给它拆下来。拆下来以后，给这个旧的软管，这种黑的软管质量不好，直接给它拆掉就不要了。然后我们打开这个脚阀看一下出水，看看这个出水这么小，上水马桶上水也很慢，然后这个脚阀也需要换掉啊。给它水关掉，然后去总阀那边给总阀水关掉，然后用扳手，哟，这个三角阀哈，这个扳手拧不动，怕乱用力又给它整断了。然后还是用我这个万能扳手试一下啊，看能不能转得动。如果能转动，基本上这个脚阀就成功了啊。哎，还可以啊，只要脚阀一动，这个取下来的几率就是100%了啊。然后我们给它多拧几圈，现在拧的还比较费劲。好，我们现在给它扳手拿下来，再用这种开口扳手再拧一下，比较紧，一定要慢慢的。如果不小心的话，就容易给它折断了。哎呀，刚刚不好拧，然后我们再次用这个万能扳手，这个空间有限，所以要用2个扳手切换着给脚阀拧下来啊。现在感觉这个脚阀很生动了啊，瞧瞧合间的脚阀，轻轻的一敲就断了。最好买水龙头的时候或者三角阀的时候，一定要选全铜的，不会断，另外也不会漏水。如果钢的都没有铜的好啊。然后我们现在用这个反湿器给断在内丝里面1小节的这个碎渣给它掏出来，看看这里面有好多碎渣，掏一掏就可以了啊。然后我们再开一下总阀，给里面的水冲一下，给碎渣全部给它冲出来，冲洗干净，现在就非常干净了啊。然后我们准备一个全铜的三角阀，缠上28圈至30圈的生料带，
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、14、15、16、17、18、19、20、21、22、23、24、27、28、29、30。这个薄啊！现在这个脚阀缠了30圈生料带，但是这个生料带有点薄，最好缠多一点啊。缠好了，现在我们给这个拳头的三角阀给它装到内丝里面。好多师傅应该讲，为什么不给它装个装饰盖？因为他家这个内丝啊装的太深了，如果装了装饰盖，如果里面漏水的话，很难发现。然后我们就直接这样露出来，它在拐角，不影响美观。我这个扳手有点长，扳这个地方不是左边挡就是右边挡，扳手都没法操作。你想咋弄？你看还打滑，有的师傅说就你这个手艺，还有人找你干活，真是难以想象，是吧？嘿嘿嘿，它这个空间比较小，左边的马桶挡住了，右边的墙挡住了，你想怎么弄？我们现在还是想想办法，多转几下，还不行。然后想的办法还是用我这个万能扳手给它卡一下，看看，还是万能扳手比较管用啊。还有角度能使上力就可以了啊！现在就可以用扳手再扳一下，是不是？哟，还不行，然后再用扳手卡住三角阀的嘴。你们有没有用过这种方法呀，师傅们？然后这个角度扳手就可以拧了啊！现在就给它拧正就可以了。然后打开水阀。看看这个才是正常的出水。三角阀装好后，然后我们给马桶的进水软管螺母拧到三角阀的出水口上啊。哟，感觉这个正的感觉有点歪了，不好用。要么我们给这个角阀这个出水口给它侧着，往马桶那边方向再转一个大半圈就可以了嘛，就比较好看一点啊。瞧瞧，刚刚给角阀的出水口朝着马桶。这样装软管就不需要弯的太多啊。现在给这个螺帽给它拧到螺纹上，用手多拧几圈，直到手拧不动，然后用扳手给它拧紧就可以了啊。这是品牌软管，不怕漏水。打开角阀，然后看一下马桶上水，看看马桶正在上水，水量特别大，这是快进的一段啊，上水非常快。然后看一下这个上水阀。停不停水？看看上满了，立刻就停水啊！然后我们打开马桶盖，然后按一下冲水按键，看看冲水情况，非常好啊，水量非常足，是不是挺厉害的？上水阀测试完毕以后没问题，然后我们给马桶水箱的盖子给它放回去啊。客户家的马桶盖有点晃，再给它修一下。不过先用水给这个马桶盖冲一下。上面有好多的黄色的印子，味道特别重，你们能想象是什么吗？冲洗好以后，然后我们给客户家这个马桶盖顺便给它固定一下啊。这个马桶下面有2个卡扣，给它按进去，这个马桶盖就可以取下来了。然后给这个装饰盖给它拿到一边，然后调好角度啊。下面有个缝，给这个2个角啊对准2个卡扣，然后用螺丝刀给螺丝给它拧紧，一定要拧紧啊！这边的螺丝有点不怎么好使了，拧得不太紧，还挺麻烦的。不过还好，还能吃上力啊。这边的也给它上紧一点啊，上紧以后再给刚刚拆下来的装饰盖给它扣到上面去。好，然后给马桶盖再给它装回去啊！这个马桶盖是从上面2个小口插到下面的立柱上。好嘞，现在这个马桶盖就装好了啊！看稳稳当当的，比刚刚晃来晃去的要好多了吧？好，下面我们再给马桶盖打开，再按一下冲水按键，看看流水非常快啊！本次分享完毕，请多多指点，感谢观看。